质感有力，与你分享质感好物。小风扇我见多了，但是可以连续吹50个小时，真的很离谱。这款方密电风扇内置了1万毫安的电池，满电的情况下，连续2天使用都毫无压力。4档风力带来强劲凉爽，可折叠的设计不仅方便收纳，还能以各种角度满足你的纳凉需求。无论是图书馆、自习还是户外使用，都很方便。重点是插上数据线之后，竟然还能给手机充电，不仅解决了电量焦虑，还能时刻享受夏天的清凉，没有它真的不行。